降头术是一种千年巫术，流传于中国大陆南方与东南亚一带。传说在宋朝年间，颇有修为的茅山道人可以化解邪降，于是降头师逐渐隐世。时至今日，在中国已经很难寻到降头术的踪影，只有一些流传在民间的恐怖故事。而南洋一带却是遍地都有降头巫师，其中泰国降头的名号最响。今天小雅就来为大家解说一部关于降头术的泰国电影《恶魔的艺术》。电闪雷鸣之夜，娜娜一打开卧室门，便看见满身是血的母亲正痛苦地呕着污血，而年仅7岁的小弟也满口是血，昏迷不醒。有个男人打来电话，催促他赶紧离开家，因为他的嫂子玛丽便是杀害全家的凶手。话音刚落，玛丽便出现在他身后，突然发起袭击。玛丽洗净一身血污，优雅地来到五花大绑的娜娜身边。娜娜十分不解，问嫂子玛丽究竟为什么要杀她全家。玛丽冷哼一声，丢了一张纸给娜娜，叫她立刻签字。娜娜表示字可以签，但必须先回答她的问题。玛丽陷入回应，说起了一段孽缘。1年前，玛丽在海滩邂逅了一个名叫皮特的中年富商。年轻美丽的他让皮特目不转睛，而他也对成熟多金的皮特一见钟情。只要皮特一声令下，他便能立马宽衣解带，来到舞池与陌生人纵情热舞。皮特无法抗拒这个热情似火的女孩，两人发展迅猛，当即度过了一个火热的夜晚。很快，玛丽便怀上了皮特的孩子，她要求他负责，但皮特只把这段感情当作一场交易，冷漠地问他想要多少钱，他也识趣地开了价100万。皮特大手一挥，立马给他开了支票。可收到钱的他并不开心，依旧流泪不止。皮特立马安抚他，称给钱不代表分手，他还是会继续和他在一起。不久后，两人便在海边别墅同居了。夜晚，玛丽在睡梦中惊醒，看见窗外有3个人影，而这3个男人竟然是皮特找来的。他说他不想白付那100万，准备和3个朋友共享玛丽的身体。玛丽大惊失色，连忙逃跑，而禽兽们也穷追不舍。可皮特实在是比禽兽还不如，他竟然拿着 DV 笑着拍下了玛丽受辱的全过程。黑夜逐渐变得透明，凌晨的海边悠悠泛起哭声。此时，玛丽只能用眼泪宣泄她的痛苦与屈辱。可笑的是，她竟然还爱着皮特，幻想着生下孩子后她能回心转意。可医生的一席话让玛丽彻底绝望了。超声波显示孩子是畸形的。于是万念俱灰的她出现在皮特的家庭聚会中，一张口便是要100万。她不必再多说一个字，妻子和儿子便猜出了她是皮特的情妇。只有皮特的小女儿一脸茫然，不知道究竟发生了什么。今天是这个小天使的生日，而他的父亲却拉着这个叫玛丽的姐姐离开了。他并不知道他那慈祥的父亲正在不远处对玛丽大打出手。他将钱撒了一地，警告玛丽别再出现在家人面前。玛丽骂他混蛋，于是又多挨了一巴掌。他终于醒悟，发现自己在皮特心中连情妇也算不上，只是一个残破的可以随意丢弃的人偶而已。6个月后，伤害了玛丽的3个男人相继死亡，他们均为刺杀，且死相凄惨。记者大庄觉得几人死的蹊跷，失声像极了降头邪术。他还发现3名死者正是商界 F4，而皮特则是 F4 中的唯一幸存者。很快，皮特找到了新的情妇，和玛丽一样年轻漂亮。可就在欢好之际，皮特突然暴毙，后脑上布满伤口，而他的大儿子则吐出无数刀片，惨死在街头。和皮特一样风流的小儿子正在家中翻云覆雨，他突然看见身上的女人变成了个老太婆，于是猛地掐住了她。但事实上，老太婆只是幻觉，他掐着的就是那个女人。女人拼命挣开他的大手，一路朝着大门逃亡，而他就像鬼迷心窍了似的追了上去，将其一枪杀死了。枪声落幕，小儿子才发现自己杀的是人，而一股无形的力量正悄悄操控着他，迫使他也举枪自尽了。皮特的妻子也难逃一死，在睡梦中咽了气。最可怜的当属家里的小女儿，她是在卫生间死去的，尸体里还塞满了钉子。皮特一家5口无人幸免，警方全无头绪，只好将其定义为一宗难以了结的谋杀案。毋庸置疑，背后的真凶正是玛丽，是她用皮特丢给她的钱找了一名法力高强的降头巫师。
巫师告诉他，只要将害了他的人通通杀死，他便能诞下健康的孩子。而恶人害人之后中将而死，实属因果报应，因此成了鬼魂也无法害人，只要烧纸祈福便能平安无事。但玛丽害死的可不止恶人，巫术没有告诉玛丽，找降头师向无辜的人下降头，立马就会有现世报。一出寺庙，玛丽便看见了皮特一家的亡灵，正不甘地瞪着她。下一刻，她便被飞驰而来的车子撞飞了。她本以为可以让腹中的孩子继承皮特巨额财产，可车祸已经带走了她的孩子，而皮特的财产也由前妻卡梅拉和他的儿女继承。娜娜就是皮特与卡梅拉的女儿，是遗产的继承者之一。故事说完后，玛丽歇斯底里地逼迫娜娜签下财产转移，娜娜自然不肯签。要知道，这个恶毒的女人不仅害死了父亲新组建的家庭，还害死了她最爱的家人。那天，娜娜与哥哥阿健在夜店蹦迪，她看见美丽的玛丽与哥哥擦身而过，只一眼，阿健便爱上了玛丽，很快便向她求婚。他的誓言简单却沉重，玛丽看着他既紧张又真挚的模样，不禁流下了感动的泪水。不久后，卡梅拉带着孩子们搬进了皮特的豪宅，他们并不在意这里刚死过人，只沉醉在继承遗产的快乐中。可是体质敏感的娜娜很快察觉到异常，她总觉得家里有个影子，还将这件怪事说给同事小胖听。而小胖正好是个热心人，看着娜娜苍白的小脸，大胆地断定她一定被鬼缠身了，非要带她去驱邪。两人来到白衣大师家中，小胖将娜娜的生辰八字交给白衣大师后，只见他脸色沉重，直言称娜娜将厄运临头。可娜娜完全不信，因为她总觉得大师长得很猥琐，活像个江湖骗子。按照大师的吩咐，小胖拉着娜娜来到路边，将大师的斋饭供奉在菩萨面前。他劝娜娜诚心供奉，这样一来菩萨才会保佑，厄运才会消失。娜娜将信将疑，无意间瞟了一眼后视镜，发现一个流浪汉正狼吞虎咽地吃着那碗斋饭。半夜，小胖打来电话说偷吃斋饭的流浪汉上了新闻，他手持西瓜刀在大街上砍得自己满身是血，而且他就死在警察面前，听说拦都拦不住。记者大庄也看了新闻，他认为流浪汉也是中降头而死，和半年前皮特一家一样。直觉告诉他这几桩命案一定有关联，他连忙查看资料，发现皮特还有几个儿女尚在人世。不久后，阿健与玛丽举办了婚礼，全家人都真心地祝福着他们。这些善良的人还不知道，一个邪恶恐怖的计划正在悄然运行。玛丽知道，只有加入了这个家庭，才能轻而易举地对他们伸出魔爪。她的第一个目标便是娜娜的二弟小奈。他潜伏在浴室里偷走了小奈的毛发，而巫师则将毛发塞进干尸嘴里，紧接着朝里塞满了鳗鱼。当晚小奈便呕吐不止，一晃神还将呕吐物错看成鳗鱼。他被家人送进了医院，所幸胃镜结果显示这是轻微胃溃疡，只要好好休养，过几天就能出院。等众人散去，小奈悄悄地告诉娜娜，她说她看见奇怪的东西。可话还没说完，娜娜便叫她遵照医嘱好好休息，不要胡思乱想。娜娜刚离开病房，便听到输液管倒地的声音，门缝中渗满污水。她打开病房一看，看见小奈已经千疮百孔，而罪魁祸首就是这遍地的鳗鱼。3个月后，小奈的骨灰归于大海，一家人难以走出悲伤。大庄出现在娜娜面前，他告诉娜娜，小奈是死于降头邪术，还推测降头很有可能是他们的父亲皮特招来的，因为皮特和他身边所有人都离奇死亡了，也许娜娜全家都会遭难。他认为那个躲在暗处害人的人不是求财就是报仇，叫娜娜千万注意身边的人。娜娜难以承受这恐怖的真相，突然哮喘发作，玛丽连忙给她西药，继续逼迫她签字。她哭着质问玛丽，问她怎么忍心伤害阿健，毕竟阿健一心一意地爱着她。玛丽的神色变得忧伤，想起了第一次见到阿健的时候，那时她在阿健的手臂上擦了一下，对他下了情蛊咒。情蛊咒是能让人陷入爱情的降头，她清楚地知道阿健对她的爱只是一个邪恶的诅咒。在小奈死去后不久，阿健便在玛丽的行李里发现了情蛊咒的石偶，他觉得这玩意恶心，问玛丽这是什么，她立马扯谎，哭着说这是用来祝福爱情的神像。见她哭得伤心，阿健也不忍责怪她，只是劝她不要迷信，准备将石偶丢掉。可他无意间看见了一个白色鬼影就在玛丽身后，一转身那东西便不见了。
阿健开始觉得奇怪，一整天都眉头紧锁，而玛丽也捕捉到了阿健的微表情。当晚，他便在阿健酒中下了蛊毒，见阿健不肯喝酒，他便告诉阿健她已经怀孕。得知这个喜讯，两人立马举杯庆祝。不久后，阿健重病缠身，医院没了法子，一家人便只能求告神明。没想到，在神上的祈福大典上，那巫师也敢动手施法。阿健突然呕血，呕出了一地的刀片，他的死亡过程极其痛苦。家人们看着这残忍的场景，却根本无能为力。而玛丽也在其中，流着她那鳄鱼的眼泪。他告诉娜娜，其实他也爱着阿健，可谁叫阿健发现了巫蛊石偶，他害怕阿健发现真相，一旦他发现了，那么自己长久以来的筹谋会功亏一篑。他发过誓，一定要得到他想要的东西。阿健死后，母亲变得沉默不语。那时的娜娜心里很害怕，她不知道下一个会是谁，于是她经常去小弟的房里看他。她发现在角落里蹲着一个白色的小鬼，小鬼突然牵起他的手，邀请他一起画画，一瞬间又消失不见，那感觉就像冷风穿过身体那样恐怖诡异。可不懂事的小弟却压根不觉害怕，他说那小鬼是教他画画的朋友，从来没有伤害过他。事实上，玛丽的下一个目标并不是小弟，而是他的母亲卡梅拉。此时阴界之门已为卡梅拉打开，他所思恋的2个儿子正乖巧地躺在他膝头，一只恶鬼出现在他面前，吓得他仓皇躲逃。可他根本无处可躲，因为屋子里全是恶鬼，每一个都指着他，叫他必须去死。小鬼天真无邪冲他笑了笑，将他吓昏过去。自那以后，卡梅拉便疯了，他时而癫狂大喊，时而呆呆发愣。大庄见娜娜天天以泪洗面，于是为她请来了喇嘛驱邪。他不愿打扰人家做法，于是来到2楼，无意中撞见玛丽正在为卡梅拉梳头，而她的嘴边竟然有一抹得意的笑。喇嘛告诉娜娜，屋子里现在只有一只小鬼，那小鬼没有害人之心，只是想和人玩耍，所以也不必收服。娜娜想知道小鬼现在在哪里，喇嘛告诉她就在她的身后，然后转身离开了。敏锐的大庄悄悄跟踪起玛丽，他发现玛丽最近经常出入医院，还时不时的去街边的小理发厅光顾，于是暗暗记下，准备好好调查一番。事实上，理发厅便是降头巫师的老巢，玛丽也已经察觉到大庄在跟踪她，要求巫师杀死大庄。当晚，大庄家的玻璃无故碎了一地，他小心翼翼地避开，却还是被扎破了脚。医院打来电话，告诉他玛丽根本没有怀孕，她只是定期来做健康检查。突然，大庄感到脚底传来一阵剧痛，那玻璃碎片就像活了似的在他体内游走。他当机立断，立刻循着痛感划开皮肉，争分夺秒的在那碎片抵达心脏之前将其取出。勇敢的他总算逃过了死劫。话分两头，玛丽正坐在卡梅拉的床头，看着卡梅拉的生命一点点流失，她的心中五味杂陈。她也曾是一个母亲，为了让孩子健康出生，不惜与恶魔为伍，完成了一场血腥的复仇，可孩子却始终没能留下。她还记得那孩子通体雪白，就像是天使一般。她舍不得离开孩子，于是让巫师将小小的尸骨制成了古曼童，而玛丽的古曼童正是跟在娜娜身边的小鬼。他将娜娜带到客厅，引导她找到了一个小铁盒，盒子里正是小鬼干瘪的尸骨，还有她的出生证明，而母亲那一栏写着玛丽的名字。娜娜手捧铁盒来到母亲床前，她本想将一切告诉母亲，却看到了血淋淋的母亲。故事回到了电影开头那一幕，打电话通知她的男人就是大庄，而此时玛丽的忍耐已到达极限，她用母亲和小弟的生命威胁娜娜就范，要求她立马在财产转移书上签字。娜娜一个踢脚踹晕了玛丽，她思考着要如何挣脱绳索时，那小鬼慢慢的爬了过来。幸好大庄已经赶到，将那小鬼吓得消失不见。两人立马将母亲和小弟抱上车，大庄连忙拿着绳子赶回来绑玛丽，可他还是迟了一步，玛丽已经逃了。他第一时间打电话去痛骂巫师，问他为什么大庄还活着，命令他立马将其解决。可怜的小弟突然被查出癌症，他体内的肿瘤以惊人的速度膨胀，医生们束手无策，只能叹一句听天由命。而娜娜一个人在医院忙里忙外，她刚安抚好母亲，便发现小弟消失不见了。她连忙追出去，看见那小鬼牵着小弟往楼上走去，母亲和玛丽挡住他的去路。
此时母亲已被降头操控，阴狠地举起手枪，毫不犹豫地朝娜娜开了一枪。所幸那一枪打偏了，娜娜大声呼唤着母亲，她的哭声唤回了母亲一丝理智。为了保护娜娜，她连忙举枪自尽。不得不说，她是伟大的，但又实在愚蠢。要是那枪打在玛丽的身上多好！娜娜也顾不得伤心，立刻起身去追弟弟。大壮此时已来到理发店，找到了巫师，他一枪把巫师杀死。但巫师也在临死之前将负着降头的草人丢进火盆，大壮瞬间自燃，消失在一片火海之中。而玛丽正手持利刃将娜娜逼得节节后退。娜娜试图唤回玛丽的良知，求她饶自己一命，但她并没有理会，而是狠狠地朝娜娜刺去。两人扭打起来，娜娜一个翻身将玛丽推下了楼，她双手攀住了石板，恳求娜娜救她。没想到善良的娜娜竟然对她伸出了救援之手。而此时小鬼出现娜娜身边，轻轻地对玛丽点了点头。在最后一刻，玛丽终究是悔悟了，她松开了手，决定去阴间陪伴女儿。渴望母爱的小鬼找回他的母亲，于是渐渐消失了。而娜娜也激动地拥住小弟，两人哭作一团。在观看这部电影时，我全程都很气愤。玛丽的遭遇确实让人心疼，但她也不该伤害无辜的人，尤其是皮特的小女儿。她那么天真可爱，完全不理解大人的情爱纠葛。如果一开始是为了报仇，那么在之后去残害娜娜一家，我感觉完全就是为了钱。她刚认识皮特时就是一个拜金女，这样为了钱甘愿出卖肉体的女人根本不配得到真挚的爱情，所以不建议大家去看原片，否则会像我一样气愤。在观看影评时，我发现很多网友对巫师有疑问，不理解为什么巫师一直在帮助无权无势的玛丽。我个人认为，这部电影的设定是这样的：降头师不能主动对人下降头，必须要有人指示，否则巫术就会反噬在巫师身上。而他应该也不能主动要求帮人下降头，这样也会被巫术反噬，否则他可以去找更有钱的皮特当金主。或许巫师下降头不仅是为了钱，他还能在一次又一次做法中吸取恶念，让自己的巫术变得更强大，所以他才故意不提醒玛丽，任由他对无辜的人下降头。以上就是电影《恶魔的艺术》的剧情及解说。如果你有不同的意见，欢迎留言评论。